胃癌案例。我是胃癌患者哈。那在确诊胃癌之前，其实多年前就很多胃病，那包含消化不良啊，胃酸过多，胃食道逆流啊，腹胀，另外就是有时候肚子痛起来的时候，连背也非常痛，无法站立，那无法工作这样。那在2012年10月的时候，在中坜的诊所呢做内视镜跟切片检查，那是胃溃疡，然后后来切片检查结果是胃癌初期，那立刻就转诊到做电脑断层、心电图以及背剂的上消化道的显影检视。那因为医生很权威，马上就说要切除2/3的胃。那我跟太太商量之后，我们不想动手术，那就办理出院手续。在发病的时候，有好朋友打电话来建议我上原始点的网站，但那时候正在接受中医治疗，所以这个机缘并没有把握住哈。直到1年多以后，身体真的不行了。那加上那人的同事，他姐夫有亲身的经验，后来辗转我们在得知第二次又得知到原始点这样一个讯息，那这次就很努力的在网站上把光碟很仔细的很快的。很快的看过一遍之后，那在5月15号来做重症咨询。那在做重症咨询之后回去，我们就自行操作。那一个月之后发现其实效果并不明显，于是在6月12号做第二次重症咨询。那回去之后呢，在6月、7月、8月、9月呢，我们就继续按照原始点的方式，但可能也是执行的不够到位，不够落实，所以状况还是起起伏伏。那体重呢？掉到40公斤，那身体非常的虚弱。那么在9月22号之后呢，有基金会安排我们在这边跟其他的学员一起来做生活的调养。那每天的原始点操作过程如下：第一个温敷的部分，做到前后温敷。那晚上睡觉呢，睡暖暖垫；外出的时候用暖暖包保暖。姜汤的部分目前是用干生姜150克，用10碗水熬成1碗水啊，每天喝3杯。另外在按推的部分，每天基金会师兄会帮忙按推，全身按推一次，时间约30到40分钟。那回家的话，太太会再帮我做上下背的按推。那另外在运动的部分，早上去爬山或是爬楼梯，那下午就跳郑多燕，那维持体能。另外在心情的部分就让自己放轻松，那目前没有工作压力，就专心的来调养，那心态上就积极的往健康的方向去想这样。那当中我觉得运动是非常的重要，因为如果运动体能改善，吸收会变得好，可以减少对内外热源的依赖，这是非常重要的，而且整个人的精神会更好。那现在身体的状况比照一下，就是原来身体的体力很差，现在体力有改善。那精神不济的，现在精神转佳。原来胃口不好，吃不下东西的，现在胃口慢慢转佳。那体重本来掉到40公斤了，现在已经回升到48到50之间。那原来走路需要人家搀扶，那现在我可以独立自己在市售上可以登上95峰，那体力算是蛮大的进步。那原来心跳每分钟100下会气喘，那现在安静的时候心跳大概80下不会有气喘的情况，那这是很明显身体的改善。